嘿，吃不胖的小姨妈来喽！刚刚洗完面之后，心情好好啊，那我们就来庆祝一下。哇，干个杯！这个夏天我们一起同乐呀！太舒服了吧！让我们来尝尝我们做的火焰山好不好吃？大金勺，我吃哪个位置？吃这个位置吧。早就看着这块紫色好小，哎，像不像爱心？像不像爱心？是谁的心呐？嘿，挖下来！哎呦我的妈！好吃的吗？好甜的吗？这奶油真的弄得太糯太糯了，我看看是不是彩虹的质感？我的天哪！我要吃块这个位置，这个位置。哦不，这个位置。哦不，这个位置。哦，不想吃怎么办？那这里开始吧。还记得这里的小花花吗？哎呦，哇哦，还在拉丝哎！你们看，味道好极了。满嘴流油来形容我不合适，应该是满嘴流糖。关注我，来我家吃蛋糕呀！